当然了，这些全部都没收拾啊，全部都没收拾，就是这些柜门就全部先装好了，先放在这里啊，这里都是全部装好了，先放在这里啊，这里很多还有很多柜门没有装啊，还有很多柜门缝隙咋那么大？这边没有啊，这边没有，那边还没有调。二哥说先装上啊，先装上，明天再调吧。他今天装了一天了，装累了。啊，你看到没有？这边这个门以前大家说这个门怎么办？以后这个窗帘杆顶住它了，然后我们想的是这个门以后就不开了，以后就开这个门。那这里是一副门，这里是一副门，那边是一副门啊。这个门二哥应该装的是没问题啊，装的是整整齐齐的，装的整整齐齐的。感谢向往姐姐的支持啊！总共是6个房间，总共是6个房间，6个卧室，然后加上那个客厅1间，厨房1间，厕所1间，啊，就总共9间嘛，修的9间屋子。门做小了，双开门，双开门。这个门打开，这个门打开，双开门是装高了，没事，也挺好看的。没有做洗漱间太不方便了。有啊，哥哥姐妹有做洗漱间，我把那个用不了这么多橱柜，这些柜子都要做啊，还有长的啊，哥哥姐妹，这里不是有个长的，看到没有啊？就用大格拉间就全部给它做柜门，就不给它做门帘了。这个是大格类间，给它做柜门。大哥这间的衣柜给他做柜门，以前就是说衣服太多了啊，都拿这种口袋装上，因为没有挂衣服啊，没有挂衣服的地方。三哥的房子没有空调，心里不平衡。三哥，粉丝家人们说你没有空调，你心里不舒服。没有啊。这里啊，看见吗？哎，空调嘞？哦，来过去。这里啊，这里空调在这里啊，这是三个房间的空调，已经拉到老窝了，小孩多肯定吵啊，让他们开开心心的吵吧，没事啊，哥姐们见谅。我们的背板以后也会做，背板以后也要做的。这个是大品牌啊，这个空调是王叔给三哥的。这个是空调，是王叔给三个的。小孩子的有新房子的也高兴，对，小孩子有新房子的也高兴。三哥的空调最好了，王叔破费了，对，王叔破费了。王叔特别好的一个人，我回去我给他买一张机票，他第2天都刷礼物刷回给我了。他的一句话真的是，特别的感动。他的意思我是来帮你们的，他说不是来给你们增加经济负担的。他说机票那些不要给我买呀，不要给他买了之后，第2天又刷礼物给我了，哎呦，真的我们都很不好意思。然后又给三哥送了一个空调给三哥。不是已经乔迁了吗？内装还没完呀。我们在乔迁的那天，29是谁呀？29老是叫我拜拜，我记得他，我还不是不跟他连。三哥的空调最好。三哥是他徒弟嘛。三个是他手里，衣柜、书桌多余的，有活动好床榻，买活动的好床榻小。怎么说呢？他们现在觉得这样已经很满足了，至少比他的老房子好太多了啊！大家好久没看到老房子了。小陈你还真心的，飞机、吹风机，大哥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157人内，你真的笨蛋。我不是很懂这些东西，就是我吸，他吸点粉呀啊。弄的是放在中间。他这最终往下装，我看一下啊。我还真是，如果往下装的话就打得开。不过我人高，我也打得开，我不用门把手也打得开，看到没有？不用门把手也打得开。你个子哪有那么高？哎，小梅就不要想了啊，小梅连上面的门都碰不到。厨房的柜门也是这个门，我觉得哈，这个晾衣杆是不是这样装的啊？10公分啊，你顶上有10公分，你顶有10公分。小梅，你过去
你过几年就能够到了。长不高喽，我已经老了。已经老了，小梅已经老了。哦，离顶上有10公分，那是对的啊。啊，对的。李哥说的，他说那说晾衣杆从顶上往下10公分就够了。哦，晾衣杆是这样的，对，我也觉得是这样的啊。高了一点，但是我是做不到。这不关我的事。小梅，你那晾衣杆你摸不到吗？这个还好，这个摸不到。哎，这个我就不关我的事。算了，这个晾衣杆你再装下来，装上去小梅也摸不到啊，没办法，这个也长了。长得太矮。这不关我的事啊，清风哥定做的。嘿嘿，这是你量的，你给我说的。啊，小梅还在长身体，所以要吃好点。23岁了还在长身体，还好，挺好看的。厨房柜门还没装，厨房柜门全在这里啊！哇，今天才装完，师傅干了3天了。哦，对，它柜门不是很好装，厨房的柜门还没开始装，啊，上面这些柜门，下面的柜门都还没开始装。才23嘛，小梅很小。对，小梅23。给大家出去看看啊，我看看外面的《西游记》还在放没有啊？大家冷的受不了都回去了。哦，大妈还在这边看。你刚才所说的就是那个老龟吧？没版权别照啊！对，没版权别照。749买的。谁动了一下？对，谁动了一下投影啊？他离开这边了。有气氛，夏天就到位了。这冬天他们还是那个，可能不是很想来，因为我今天没有通知全村人，我就直接放了啊。有些人看到了他就来看，没看到了就没来看。你这是文化输出？没有，他们从小就是看《西游记》长大的，《还珠格格》他们也是从小看着长大的，3个都可以去接工程的。你别把瓷砖给弄烂了啊！适合在自己的卧室、客厅、场外都可以啊。最小能到32寸啊，最大能到80寸啊，85寸。这机车妹妹这么早就来了，不给你打，打不过你。投影可以连蓝牙、WiFi， 都可以，蓝牙、WiFi、手机同频都可以。劈柴这会儿小时候干过。大熊2没版权放不了，熊大熊2没版权放不了。我刚才也尝试放过，它没版权。不是我量的，小陈量的，我这个锅我不背。不，今天那个啊，今天装柜门，所以说弄得有点脏啊。等以后把这些东西全部都收拾好了，那以后就不脏了。现在还在。我都想要同款啊。你咋了？好了，为什么叫我不要拍你呢？太乱了。没事，今天装门帘柜门的肯定会弄乱呀。还有那个我们衣服没地方挂嘛，就今天才弄。在这边啊，就是说好像是15年以前，15年以前的电影不需要海外版权都可以放啊，都可以在国外放。15年之后的很多电影啊，全部都没有版权，就算你开通了会员，也不允许在海外播放。啥牌子的投影啊？放购物车。好嘞啊，哥哥姐们，明天给大家放购物车。之前看到挂衣杆第一螺丝孔6至8公分，别装那么低。我们晾衣杆装的是10公分，下来7公分，这边是7公分，这边是10公分，啊，给你看一下啊，看到没有？这边下来是10公分，啊，这里小梅就能挂到，这里小梅挂不到了，小梅碰不到这个晾衣杆了。谢谢我小鱼儿大哥。我看这是哪个的屋乱的无法语言形容，这是我和小梅的屋。现在还没收拾，我们刚把晾衣杆弄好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些衣服全部要弄出来，一会儿要拉衣架给挂上。对，因为前段时间没有晾衣杆，所以说这些衣服没办法弄，就放在那里。还有那个